天来到是寻路绿波浪，是森林系的民宿哦。我是在干嘛？Have a nice day， 我是晨晨，我是糖糖，我是卷，我是上司老爸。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呢，好，姐姐刚才已经介绍过了，就是绿波浪，好不好？这个应该算是我们家第一次住这种森林系的民宿。没错没错。对啊，其实刚刚进来的时候就已经有听到那个山叫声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的民宿就在这边，就在森林的中间，森林包围了。对啊，满满的芬多精，好不好？这个路走下去很漂亮。我等一下想到就是你女儿拍爆，好不好？应该拍爆。拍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是来放松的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目前看到这一间民宿有3层楼，我们进去吧。看，你看这很有质感耶。是啊，你们有事吗？首先我们一进来会看到客厅，哇，大长桌，这个采光很赞呢。对啊，你哥在滑手还有机。这里，我们1楼有一个房间在这边。好，这个1楼就给阿公阿妈。对啊。OK。阿公阿妈。然后这一间是双人房啊。对，而且它床有加大。真的很森林的感觉。对啊。住在森林的感觉。哎，这是阿公阿妈的呀。很有质感呢。对啊。哦。还有一个卫浴设备。哇，蛮干净的。然后他们有提供一样，就是洗发精、沐浴乳。OK。然后一次性的用品都没有。嗯。其实他们这种极简约的风格我也蛮喜欢的。对。哦。你看外面。漂亮，它采光也很赞呢。很赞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真的是森林系，所以你每个窗户看出去都是森林，好不好？对，绿油油的，满满的芬多精。对，没错。可以洗涤你的心灵。而且我自己觉得我会不会很喜欢这一间？对啊。再来，我们去看楼上。就是一会儿。这边啊，左边这边有一间，也一样双人房，这跟楼下好像是一样的。好，不用介绍。一样的，只是楼上楼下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小阳台。对，小阳台。户外空间。对，稍微看一下。哇哦！哦，这里好漂亮哦！各位，又听到虫鸣鸟叫声了，赶快多吸一点空气，多吸一点，远离城市的喧嚣。然后等一下就打喷嚏。对。然后还有一只蚂蚁被吸。明显空气变很好。吸到。哦，这一间。我要住这间，因为啊，这一间是6人房。对，它还有楼上。这间是6人房，小朋友睡这间吧。对。好，马上去。那你要跟哥哥他们睡啊？不要。我会这样。哇，这个梯子蛮陡的，小朋友走要小心哦。哇哦，我们睡楼上。很赞呢，小朋友最喜欢这种阁楼了。对啊。你看。我在上面。啊，我们还是有一间有上面的啊。好，下一间。这一间是双人房。一样，差不多都是简约风。那这一间也是双人房。这个好简约。这也是双人房，这个床比较小一点，就是普通双人房。这是普通床。它有阳台。妈妈在运动。阿妈。哦。哇，也太 chill 了吧！妈妈这样。阿公跟阿妈对不对？嘿嘿。阿妈。哎，阿公。哦，这空气有新鲜哦。你看这个4人房，对不起。哇，这间4人房，我应该喜欢。好，不然我们就住这一间，或是3楼。接下来看3楼，快点快点。上去吧，最后一间。3楼。哇！好，那3楼我们住好了。3楼。你又不想住2楼？你想住2楼？接下来这边是书房。哇，太漂亮了吧！这个光。你妹好漂亮。对啊，里面很漂亮。对啊。你看，果然是我。然后小朋友就可以在这边玩桌游、看书啊，如果看累就直接躺在这边。这个要小心。然后寻路他们5大8有一个住房专案，叫做微醺慢旅，每一间房间都有送2瓶寻路跟 WAT 联名的鸡尾酒，它是一个小方品，超可爱的。那如果对 WAT 这个鸡尾酒有兴趣，他们有6种口味，可以在这边加购。这摆起来很可爱，舍不得喝哎。接下来看到这边是书房。书房。看这边有牛奶、可乐、泡面、饼干。但是这个是诚实商店，如果晚上肚子饿还是想吃零食，就直接自己掏钱，好不好？这个大冰箱左边是冷冻，然后右边是冷藏，哇，冰得满满，我们的食物。然后这边有烤箱，这边有微波炉，这边有锅碗瓢盆了。好了，我要去拍照，现在已经4点了。好，你要下山了。现在这个光是最赞的，对不对？对。
对啊。OK。那我要跟你女儿指定要你帮她拍，我帮她拍吗？可是我没有带手机耶。她的手机，你没有带手机，你要用我的吗？为什么？用你的。用她自己的料。那你呢？我也要去。那哇，小朋友就可以一人一个背包，然后结束。探险包，探险包，小阿姨要不要去探险？哎，观察大自然哎。走啊，去探险啊！对哦。那大家知道我们这栋民宿叫什么名字吗？绿波浪。对，除了我们放眼望去的一片绿色，很像大海波浪之外，我们下面是一个山谷，所以如果风吹进来的时候，它没有地方再吹出去，就会经过树梢，所以有风的时候，我们这里听起来就会真的很像海边。哦。对，所以除了视觉之外，听觉也是很像波浪。哇哦！哇，真的呢！哇！你去叫姐姐和妈妈。好，是不是叫姐姐？对啊。哇，好乖哦。他的平板撑可以撑1个小时。好乖哦。那是姑姑发现的。啊，它不是狗，你要抚摸那个。这是弟弟的宠物。啊，小朋友玩这个探险都玩得很开心的。让人觉得很有趣耶。对啊。所以我觉得民宿也蛮用心的。对啊。他们就会让他们了解生态。对啊，然后边讲解这样子，对啊，小朋友跟大人都可以得到新的知识，对，好不好？没错。大人小孩都可以玩。没错。一般人家会觉得这种探险活动很无聊，就拿放大镜让他看一看，结果不是哎。他很专业，他那个灯。对啊，他那个灯好像有显微功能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跟你讲，刚刚我们看到一个树叶里面真的有很小很小极小的虫。真的哦。真的真的。哇。他现在在听自己的心跳，是不是？心一跳。还就开始见了啊！够了够了，这个小牛还拍不够，这边真的很好拍哎，你看这个光很漂亮。我女儿叫我赶快拍，那就先不录影了啊。哇，这边有蝉的壳哎，很多哎，蝉的壳好像可以拿来当中药。OK。给哥哥中药。妈妈，我要学我要讲什么？中药啦。中药。有没有中药啦？哎呀，伊磨成粉那个中药叫什么名字？好健康吗？先看看的呀。哇，小朋友探险到欲罢不能了。你们好不好玩？好玩。下次要不要再来？好。好玩对不对？你看。哇，漂亮。哇，这个比你们的暑假作业还丰富哎。这可以算是暑假作业的一环吗？我们去找吧。在哪里？九重，我们去找九重，好了吗？好，探险结束了。哇，大爆汗了。完成了是吗？然后你看，你看这显微镜超酷的。真的。行，你过来。在这边。哇，真的。哇，好漂亮哦！难怪他们不想回来。我可以跟你有。他们现在在做扩香石，姐姐做粉色的，然后做蓝色的。哇，好大只！那是蚊子吗？各位观众，酷味 BBQ。哇，阿北开始烤了。这个森林溪也是没有在山西的，好不好？是要享受山林之间的分多金。现在下雨了，烤鱼进来。好了，那等下就移到那边去烤吧。撤退，不糗了，这样就不糗了。哇！雷声回响在山谷之间呢。快点啊！阿北烤好了。哦。好喝。阿贝烤最好吃。阿贝烤好啊。因为阿贝烤肉很辛苦，我拿去给阿贝吃。还有阿姨。还有阿姨 ，OK。哦，谢谢。你不是要喂我？
你要喂阿北吃吗？阿北在烤肉没空。现在时间是晚上的7点。然后刚刚那个民宿的管家有说啊，他这边为什么会叫绿波浪，就是因为他这边的地形让吹上来的风啊，好像那个海浪的声音一样。可是现在下雨了。相机回来，相机回来。试吃猪肋排。哦，是不是很嫩哎？很嫩。对，因为它表皮是脆的，然后里面是嫩的。有没有卡？哇！有没有卡？哇！哦，有多了。然后这底下给我什么？干嘛？我们烤肉差点变火烤2次，烤肉加火锅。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烤肉箱，里面有里脊呀、鸡肉丸啊、烧肉啊，还有虾子，还有青鱼哦，还有虾夷贝，还有骰子牛，还有猪肋排。我觉得这烤肉箱很可以耶，我刚刚吃下猪肋排真的还蛮好吃的。如果你没有来住绿波浪的话，直接请民宿帮你订这一间，很可以。哦，他叫我做事哎。这一桶我送我哥送很久了，今天才拿出来。偷杀我啊！哇，卡布奇诺。我先坐啦，还搁啉第2杯啊。你也扣他。打3、2、1。阿布生日快乐！阿伯，生日快乐！啊，一杯尔哈，我来吹到。来啉茶啊！现在来试喝 WAT 跟驯鹿联名的鸡尾酒。那我们先试喝薰衣草的。很好喝哎，要不要喝喝看？未满18岁请勿饮酒。啊，我不能喝。一点，你未满18岁吧？我未满60。甜甜辣辣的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第一口下去是甜的，然后中段是有点辣辣，等到入喉咙之后，它的薰衣草味道又上来。啊，姐，你看薰衣草没？这是真的哦。薰衣草没？是不讲话嘞。不是，不看怪。哎呀，真鱼啊！那你看，你先沾来，你看这个。好酷啊！都行草。我来看这一群小屁孩在干嘛？大聪明。小屁孩都在这边玩手机。你看我这里。你自己玩的？加油！我要抢一个手机，完全被他任何一个。那大哥没有在玩，他在看全院。以前我们打 CS 都要去网咖，现在都不用了，现在手机就可以直接变成网咖了。唉，期待不赶快。他们我刚才洗好澡了，我发现它的水超强，超舒服，真的。而且我刚刚用它那个沐浴乳跟洗发精啊，我觉得很香，蛮好洗的。你觉得很香啊？对啊，你觉得超香的。薰衣草味。哇，那我要去洗。这个品牌暮光森林洗发露。但是无色素、无细磷。我每次去饭店或是去那个民宿，都会有遇到喜欢的东西。这个也不错。我们上次去高雄看 BLACKPINK 演唱会，你女儿就说那个很好洗。对，解释语。对啊，你女儿回来叫我买给她，她说很好洗，我特别买一罐给她。来看小朋友在干嘛？哇，还吃不够，还吃泡面。你没吃饱吗？啊？还是一定要吃泡面？来住民宿一定要吃泡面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吃最大碗的。这不好吃。这不好吃，来一个牌子，维力手打面。啊，我接不到他的业配了。这是我们清爽系的客家早餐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各位，我看到秋行虫了，哇哦！直接在门口的小树上就看到了。香油开。好，拍个合照，我们要退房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在这里了，就分享安大家玩，拜拜。拜拜。